来吧，我们来玩一下这一台。这一台呢，东西很满，上面拉下来，如果平台做好的话，应该可以出10-20样起跳不是问题。然后它上面有一只，这个在市面上没见过，75周年呢的史努比啊。那我们就试看看，不一定这个8号我们有机会。我们一开始呢，先搞这一个。不是先搞。如果它今天能够平台的话，我们后面会一路顺畅。但是如果它出货的话，就全个包。它这一盒躺平会超漂亮哎！不要出哦。他在躺平跟出货之间，他选择了出货。好吧。哇，不然那一个大小极度完美。哎，这个也行啦，但是如果是刚刚那个会更漂亮，很可惜。哎，它东西好多哦。哎，打得到哎。可以哦。然后我先把我们的视野打开，这个照啦，不要每次都挡我画面，整个都看不到。这个想办法先把它出，这个平台还行啊，没有到很漂亮，但是够用了。哎，又更好。多一个洞，但是我们这边后面还好，它东西够多，拉下来补一补。打这一台需要先花点钱。好，这样子差不多了。这边给你捅一下，但是它还吸不吸得动，我就不知道了。我印象以前这一台是吸得动的，这个要打掉，这个是障碍物。全包出一个，这平台还不错哎，它刚好有高过去。哎，啊哈，来了，平台做事了。然后这边再拉一下，它的下爪能不能？哦，可以，可以，它下爪够慢。重，再拉。我们让我们的画面再更轻一点。碰得到吗？是可以的，可以。然后拉位拉着，然后也要出个货。这一版的刮数不多哎，80刮，80刮被刮了，应该至少有20-30。那我们有机会带走它。哇塞 ，hold 住啊！松掉了，松掉就拖个后面。哇塞！这个点，哇塞！哎，看到了，平躺，哎，因为它后面那个没有平下去，再一次抓后面，撞一下，再抓。不够高，外丢。可以，这个高度刚好是外丢拍，虽然平台没过，但是外丢拍来了。来哦，打火机是吧？外丢，刚好外丢的高度，嘿嘿。现在只要东西过来，射。哦，这个也是史努比啊！哇，史努比来了。代表等一下我们会刮中。我们不然就
时刮来。这个这么胖，能不能外丢？有。哇，这个打出来我们就来算。这是风扇哦，它有一定的重量。有。外丢了。外丢。啊！啊！哇！尴尬。还行，应该还能出。不理他，我拉后面。打他也是出，甩后面应该也是可以把它给撞出来。啊！再一次，我撞。好，先出。那我来算一下，来吧。我们出了11个了，那11个就来刮吧。我5刮，你6刮，看谁可以刮个8。17啊，79，可惜。16、67，哎中。哎，那我的第5刮48、80、78、69，第4刮24。哦，机会来了，玲玲。哦，他个位数出几个了？1个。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，6个了，剩3个，1/3，来，靠你了。来个3啊，圆的，5出了，6出了，8跟9，1/2，不要断，中了，断了，靠，中个屁呀！靠，我想说上去圆没断呢，没断，结果他后面给我断了，42啊，1/2的几率，可惜了。那我们再来，今天势必把它带走。给它刮数还有点多，但是我们还可以试个运气啊。我觉得，因为这一台难度不高，就打到不好出货就收手。对。那个斜坡先留着，我们先一律往后打。还有这个时候就先把后面的都带一带、拉一拉。我们靠那个斜坡其实出很多。斜坡过来，然后尖平台，来呀、给我一个史努比，那个到市面上很少见，75周年呢。他那个应该也是野兽的，不知道哎，可他没有野兽国的 mark， 要看侧面。我们就打，等一下我们带走的时候再来看。哦，好，这个点我应该也拉得到。可以，我这个拉开，我们视野又更清了。哦，可以。哪里跑？休想跑！哪里跑？全包都给你出货。加油！哪里跑？哪里跑？这个出可以呀、跑去哪？然后我们视野再更清一点。哇，难。这个就有点难了。哎，哇，还可以这样也有啊。嘿嘿，碎啦。哪里去？抓不住。好了，过了，把它点过去了。哦，这台后面再拉一拉，没关系，我们等一下就刮中了。哇，hold住哎！点，啊哈，过。哎呀，调皮。中。对嘛？这个平台一出来，哇，好玩了。不得了！
真的是不得了。你说这一个对啊，应该可以，这台爪力其实蛮强的。哦，说起就起，啊，结果换个位置。对，先出吧。这个位置有点丑哎，虽然东西过来很漂亮，但是好像蛮难过来的。对，哎，他来了，再往后拉，拉好拉满。哦，我们打到它的里面的东西都快看到了呢，好屌！我们再出一个，我再来算一下，你感觉应该都差不多了。哎，好，来算一下，来吧，我们又出了8个，这样可以8刮，一人4刮，刚刚好。我们出个8，然后刮个8，26、57、34、14，哇，没有，哇，来了，一样都1/2了，真的。那开个圆就有了吧？我不信了，圆应该没了吧？3、5、6、9都没了。好了，中了是8号，是不是？随便了，来71、15、40、63，哇！但是也可以了啦，没想到可以带走那个75周年。我们最后再开箱看看，那我们再去玩一下下一台。这一台呢，可以刮。我到目前为止还没有刮中的奖品就是这一只功夫熊猫。那我们就来吧。看到的，对，我还没解锁。对啊，残念。但是今天有解锁新的了，不错。这台的抓感很不错。就无论它怎么样，它不会空抓率不高。对啊，不会那种顶下去没有收爪。对，这个感觉就差很多了。或者是起来才收爪。对，所以这一台感觉不错。一起，哇，可以这样折哎，真低不错，这一台。这个能不能推得到？都可以。哇，还在撑。对，然后这个先给你拉过来。哎，一次出3包，是3个，可不可以？再看看。啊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至少撞出来。再一次，靠你了，撞！他跑不走了。哇，这台不错哎，而且还下放，没败。轻松狂扫。可是好像也是因为我们有那个平台。对啊。再来个逆。哦，这个甩还蛮大甩的。对啊，超大门。还在撑。抓下面，没抓到。哎，他这样子怎么外丢？再一次。哎，全包。哎，外丢。哇塞！哦，这个声东击西。哇，哎，全包就好了。
哇塞，这台好玩啊！那这台10块钱都不会让你白花。对啊大家都有进度的感觉就是好。大外丢，根本出不完。前面那一圈要被你打空了吧？对啊，我们应该出超过10有哦。有哦。中，好，那我们就把这一圈打掉就好了。 OK。这边下来，这一堆下来帮我一下，来，感觉不对，就是先包，丢，哎，哎，嘿，哇，这感觉太爽了其实，你只要把它拉在那个挡板那里就好了，就全包对不对全？包就可以。你看，哇塞！剥下来就好。哇，这台真的太爽了！天，这个感觉太舒服了，这台。就这里这2包，抓后面，是的，一次。让我抓后面看看，好哦。这样子。哎呀，有了，还真的就一次。让我来看一下，总共出了几个？来吧，我们总共出了17包，而且才打了7分多钟而已，超快。那17的话，我8刮你9刮，8刮9刮，刮个238、207、35、69、160、12、19、148、143、38、149、23、237，哇，差1号，97、46、53、16、17、213，没关系啊，我们后面这一波出超快，没中也 OK。那我们最后就出这样子吧，去把东西稍微击中一下。好，我们这交完了，这是我们总共夹这样子吧，满满的一片战利品，然后地上这一袋整个装到快满了，里面有很多湿纸巾，还有打火机、娃娃，还有很多3C产品，非常不错。然后我们打了第一台总共出了几样？第一波11，第二波8个，19样。然后这19样呢，19刮中了2个奖，一个是这种帽子，这算牛仔帽吗？然后我们这19刮之中呢，竟然刮中了最大奖，这一只75周年的史努比。然后我们刚刚又有去下一台拼了17刮，没有中那只熊猫，那个下次再想办法解锁。那我们今天呢，没想到能够带走这个75周年的史努比，我们就来开箱一下。哎，这只就长这样子，很可爱哦。这一只留着收藏，非常不错。然后它的细节上，它抱的这一只叫什么名字也不知道。史努比我也没什么看，所以很多东西也不知道。但是它这一只整体就是好看，还不错。既然这个是我们的刮中的第一支，那我们这抽奖就抽这一支吧。75周年史努比抽奖送给大家。那这一支的抽奖的票再看一下。喜欢我的影片记得订阅我的键，拜拜。